嗨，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聊一个特别有意思的故事，一段可以说是史诗级的对决。这场争斗啊，不光是决定了两个英雄的命运，更是直接塑造了咱们历史上最伟大的一个帝国的未来。咱们今天这个故事的核心问题，其实就是这个：一个普普通通的平民，怎么就能斗得过一个战神一样的人物呢？你想想，一边是所向披靡的贵族战神，另一边呢，只是个出身草根的小小亭长。这看起来简直是一场毫无悬念的较量，对吧？但结局啊，绝对让你大吃一惊。好，要想搞明白这场对决是这么回事儿，咱们得先把时间倒回去，回到故事的起点。那是一个强大帝国轰然倒塌，留下一个巨大权力真空的时代。话说在公元前3世纪末，那个统一六国的秦朝可以说是不可一世。但是自从秦始皇去世之后，整个帝国就迅速地陷入了混乱。他的继承人根本镇不住场子，再加上严酷的法律和沉重的赋税，一下子就把老百姓的怒火给点燃了。所以没过多少，整个中国就战火纷飞，这就为新英雄的崛起创造了一个完美的舞台。就在这么一片混乱里头啊，我们的两位主角登场了。他们两个人的背景、性格，那真是天差地别，但他们都将成为争夺天下的主要竞争者。那么，这两位主角到底是谁呢？咱们先看左边这位项羽。哇，那可是根正苗红的贵族，楚国大将军的后代，身材魁梧，力能扛鼎，在战场上简直就是个战神，几乎没人打得过他。再看右边这位刘邦，嘿，就完全是另一个画风了。他就是一个农民家庭出身的小官吏，看起来普普通通的，但他最厉害的武器可不是武力，而是他那种非凡的领导力，还有对人性的深刻理解。项羽有句名言，特别能说明他的性格。他说啊，我能凭马背征服世界，何须读书？这话简直就是他的完美写照。他就是相信绝对的武力可以解决所有问题，所以呢，他常常看不起那些出谋划策的人。对他来说，力量就是一切。但刘邦呢，他可就完全是另一套打法了。他心里特别清楚自己的短板，论打仗他不是最猛的，论出主意他也不是最聪明的。那怎么办呢？很简单，找那些最厉害的人来帮他干啊。比如说军事天才韩信，顶级谋略家张良，后勤大师萧何。他不仅把这些人招到麾下，还特别信任他们，敢放手让他们去做。他靠的是一个团队的力量。更重要的是，他懂得怎么赢得老百姓的支持。他们俩这种性格上的天差地别，后来在一场非常有名的宴会上演变成了一场致命的博弈。这场宴会是如此的传奇，以至于它本身就变成了一个流传千古的成语。没错，就是大名鼎鼎的鸿门宴。现在我们要是说这可是一场鸿门宴啊，意思就是说这饭局不怀好意，是个圈套。而这一切都源自当年项羽和刘邦之间那次惊心动魄的会面。当时是个什么情况呢？项羽的实力那是碾压刘邦的，他的谋士范增就建议干脆在宴会上把刘邦给做掉，一了百了。宴席上，项羽的堂弟项庄就出来说，我舞剑给大家助助兴。可实际上呢，他那剑是步步都朝着刘邦去的。就在这千钧一发的时候，刘邦的部下樊哙直接闯了进来，把整个计划给搅黄了。而项羽本人呢，在这最关键的时候居然犹豫了，最后让刘邦找了个上厕所的借口，溜之大吉。这事儿啊，一下就暴露了项羽的优柔寡断，同时也展现了刘邦的机智和他团队的忠心。鸿门宴，刘邦是逃过一劫，但这事还没完。楚汉争霸全面爆发，经过好几年的来回拉锯，那个决定中国未来命运的时刻终于来了。这是一场终结一切的战斗，没有退路。时间：公元前202年，地点：垓下。刘邦这边集结了几十万大军，那真是布下了天罗网，把项羽的部队给围的是水泄不通。到了晚上，更绝的来了。项羽突然听到四面八方的汉军军营里唱的竟然都是自己老家楚国的歌，他当时心里咯噔一下，完了，家乡都投降了，这下子士气彻底垮了。就是那个著名的成语四面楚歌的由来。
就是形容那种走投无路、彻底绝望的感觉。在生命的最后一刻，这位曾经不可一世的霸王吟唱出了这首悲壮的诗篇，充满了无奈。他感叹时运不济，英雄末路，跟心爱的虞姬和战马诀别。然后他率领最后的部下突围，最终在乌江边自刎身亡。项羽的死标志着一个时代的结束，但同时也意味着另一个更伟大的时代的开始。刘邦，对，就是那个曾经的农民，他最终坐上了皇帝的宝座，开创了伟大的汉朝。这个王朝你猜持续了多久？整整400多年。他对中国的影响有多深呢？深到今天，我们中国的主体民族都还自称为汉人。所以说，到底是什么决定了最后的胜负呢？咱们再来捋一捋，你看这个表就很清楚了。项羽个人能力超强，但他不懂得用人，还老是猜忌手下，靠恐惧来统治，战略也一根筋儿。而刘邦呢，恰恰相反，他特别善于团结各种人才，知道怎么赢得人心，而且战略上非常灵活务实。这就是这个故事最令人难以置信的结局。一个不起眼的平民，就是凭借着卓越的领导才能和坚韧不拔的意志，最终战胜了战神，统一了天下。所以说，项羽和刘邦的故事真的不只是一段历史那么简单，它其实是在问我们一个问题，一个到今天我们可能还在思考的问题：到底是什么能铸就真正的传奇？是那种绝对的压倒性的个人力量，还是那种能把大家团结在一起赢得人心的能力呢？是权力本身造就传奇，还是说赢得人心才能真正铸就永恒？